上次迪士尼乐园的精彩瞬间看的是不是还不够过瘾呢？我们今天就来更新第2集喽！百亩森林，这里可是小熊维尼和他朋友们的欢乐世界哦。因为现在是疫情期间，排队的时候要注意地上的标识和前面的游客保持安全距离。因为这个是热门项目，进园之后想要在 APP 上预约，不然就做不了啦。现在就让我们坐着蜜糖罐一起去百亩森林中探险吧！哇，这里的布景做得好逼真，好像就在森林里一样的。姐姐，你看是跳跳虎，它在跳呀跳。哎呀，不好了，长鼻怪和大车鼠要去偷小熊维尼的蜂蜜了。最后，小熊维尼和他的朋友们战胜了邪恶，保护好了珍贵的蜂蜜，好吃好吃，嘿嘿。我们的探险也是这样结束啦。我觉得很好玩，因为我可以去看小熊维尼的整个故事。下雨了就感觉下雨了，风吹了雨就感觉好冷哦。如果你是小熊维尼的粉丝，进了这个商店才是进了真正的蜜糖罐呢。哇，每个都想要！探险终于结束，让我们一起去旋转蜂蜜罐吧。这个项目不用预约，直接去排队就好啦。正好我们去的时候人不多，只等了5分钟。看到我们手中的转盘了吗？你们转得越快，这个蜜糖罐也就越快哟。下一集我会向大家介绍各种表演项目，包括花车巡游哦。你怎么还没看到你们的小星星呢？快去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！感谢迪士尼 Baby 官方赞助，关注我，带你玩遍全世界。